Hello， 大奇，那么今天转一下我们的不落撒荒野乱斗啦，又到了我们的这边的天人选择时间了，各位。那天使环节的话，基本上这边会开好东西啦，但是我这边的话呢，右边的恶魔环节，我比较容易就是获得这个胜利啦，所以就不知道到底要选哪一边。好啦，那这边的话，就来选个天使嘛，好不好？因为天使比较容易，就是那个开到好东西嘛。我们还是来个这个天使帮来一下，好不好？天使帮来一下。然后这边的话，先来打一下我们这边的这个关卡的这个东西。先来检查一下商店这边有没有好东西可以购买，看起来是没有的啊。好，没关系，那我们就来吧。这一次是夺魂之战哦，这边的话就是打那个，就是击杀别人会有就是那个灵魂的感觉。这边的话，我之前都是玩那个啦，埃德加，我今天来玩一下这个哥好了哦。来，出发，天使帮各位。好啦，我既然这个天使，那我就是帮大家缓速就好了啊。乖乖缓速缓起来，我就是个这个小天使，没问题。呦呼，就是这个天使啦，各位。喷一喷一，全给我缓速！我没有杀人哦，我只有让他们冻住不许走而已哦。我只有让他们冻住不许走而已哦。杀人的是别人哦，但我们是天使帮的了。OK， 看起来的话呢，我们这组的这个给的压迫性还蛮大的哦。龙卷风，了一个弹一个弹，我靠！我觉得那个什么呀，那个获得那个什么，获得就是那个这个灵魂真是挺麻烦的哦。哎呦，我杀生了，我杀生了，各位！哇，这个很激烈，我的天哪！妈超激烈的，这个！哎，他们都有这个复活呀，我的天哪！复活好猛哎，各位！哇，他们就那个强血模式哎。就是他们都可以让自己就是不会那么快死掉的，超夸张！对啊，离战败只差一个灵魂，我 nice 赢啦！呼呼，哇，交给别人管没问题耶，各位，我们就当个那个。当个 Mayday 就好了，有没有？就当个那个，当个就是那个医护兵这种的就可以了。有很多，哇！可是我们这一次好像也没有开到好东西啊，各位。没开到好东西，叽叽。来喽，来喽！哟呼！出发，出发！然后这边。继续向前，雪莉，雪莉，我不想杀你哦，我只是缓速的人而已哦。Nice， 我可以负责去吃啦，去吃跟缓。啊，完了，我爆了。但我们只要守住那个就可以了，守住这个就没问题了。哟，他们这边吃不到了，各位。啊，完了完了，哎，不是，啊，我们也没有去吃那个是怎么样？完了完了，我们也没吃到啊。这丢刀人真的很夸张哎，我操！好了，我杀人了，不管了。不管啦，为了生存，他们是罪恶，我们要清除他们。他们是罪恶，清除他们。
只差一个灵魂啦！哦，有一个灵魂欠杀的，有啦！今天的天使帮不一样了，今天是位抵御外敌的天使帮啊，各位 ，nice， 各位，有啦！那这样我就应该要更努力的这个选择这个天使帮环节了啊、哦！天使帮很赞哦，各位，呼呼，来啦，继续。格尔就是我们天使帮的这边的这个头号出场角色，靠他就可以了。哎呀，来个龙卷风弄你！吹飞吹飞！哎，完了，完了完了！我靠，那个龙卷风没有很好的控制住他，还是被刷烂了，各位这个。干完了！哇！一次杀两个！哎，你们快去吃啊 ！Nice， 吃完就赢了！呜呼！哎，老哥，你怎么那么拼啊？我操！完了！完了！我们这次队友是两个疯子啊，各位！太冲啦，直接往里面转啦，直接那个留了一堆那个骷髅头灵魂在里面，完了，急急急急急急，各位，好，这边抓抓，哟呼，我靠，这边被那个猴子弄到一个爆炸了，各位。欸，这边还有这个能量可以吃，太神了！哟 ，nice！ 怪龙卷风！欸，快！欸，不是。我靠！我们明就杀了他们超多，然后我们没吃到半个那个灵魂呐、啊！啊，有人要去吃那个灵魂还是很重要的，各位，不吃会完蛋的、欸，各位。对啊，明明就是很好杀的，都没在杀，天哪、啊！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Nice！ 干完了，杀掉那猴子没错，赢了！我靠，这怎么样啊？有了，赢了，赢了！呜呼！哇，大风吹把它吹不见了，各位，哎，很紧张哎，我的天啊！哇！这个天使碰到的这个敌人都很要求欸，各位，来啦，今天天使战的最后一把，看一下咯，没问题，嘿哈哈哈 ，Go Go Go， 先帮他们缓速，先帮他们缓速，缓速缓到烂。欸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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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！What the fuck！ 直接一次吃两个 ，nice！ 吹个风，吹个风！缓速，缓速，缓速！欸，我直接被打爆了，我靠，真假啦！那么痛，哇你勒勒，好，没问题，撕掉，4-4，小心哦大家，我靠，哎，哇了爸他，这什么大招啊？干三小，好强哦，那是什么大招？那是什么大招
啊，各位，他直接躲在里面，嘿嘿，哇靠，太神了吧！